最后一个问题，自从阅读往生论后，不再想出门与外人呢接触，只愿在家中进修念佛，也不愿与他人闲话家常。只愿听闻净土法门，是否太执着？如何能恒顺大众？初学执着有好处啊！为什么呢？我们自己功夫还不得力啊，要着重啊修持。连儒家都常讲择善固执所以初学应该要执着到什么时候恒顺众生呢？自己稍稍功夫有一点得力了，不会受外缘影响，不会受外面境界诱惑，就可以恒顺众生如果我们见到外面这个五欲六尘的诱惑还会起心动念，你一随顺不就完了自古以来多少讲经的法师在讲台上讲经说法度众生的，没有几天呢被下面众生度跑掉了，自古以来就很多为什么呢？没有定功我当年学教那个时候三十几岁，李老师就限制没有到四十岁决定不可以到外面去讲经四十岁之前讲经呢只能在台中联社、台中慈光图书馆自己家里头练习，不可以到外面就怕外面的诱惑受不了就堕落了这是老师对于学生的爱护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自己能不能经得起考验经不起呢保守好固执一点好这个讲经的法师们要特别留意